兄弟姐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4年3月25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36篇第5节到11节。以赛亚书50章第4节到第9节。以比来书第9章11节到15节。约翰福音12章第1节到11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完全的美事。今日开始是受难周的第一天。对于基督宗教的基督徒来讲，这是一个真悲伤的周期的开始。但是另外对于拯救论的角度来讲，可能就有无同款的看法。耶稣基督的门徒因为耶稣的受领、受审判、受钉死伫十字架，所以门徒就失望四散，就尾起来。以赛亚书42章第4节到第9节，先知的话安尼讲：伊袂灰心，嘛袂失志，一直到公义伫地上确立。众海岛拢仰望伊的教导。上帝创造天，甲天开，伊造地甲地上的万物，将开赐予世间人，赐性命予伫地上的生活的人。这位上主，咱的上帝安尼讲：我上主调你来实践公义，我有牵你的手保守你，通过你，我甲万民订契约，要互你做万国的光。你要搁开失明的人的目睭，互受寒的出感觉，互坐伫黑暗地牢中间的人得到自由。我是上主，这是我的称呼。我袂将我的荣耀予别个生命，袂将我的称赞归予偶像。看咧，早前的事已经实现，现在我对恁宣布新的事，伫还未发生以前，先讲予恁听。耶稣基督的受难，是因为伊领受着上帝的呼召甲旨意，为着要带领受掠的出感觉，互这个乌罗中间的人得到光。耶稣基督伫伯大尼的时阵，就已经接受着拿撒勒的姐姐玛利亚会甲伊割抹。这仪表耶稣基督将来是要受割礼，正做大祭司，正做世间人的罪来献祭，并且家己正做着迄个大罪的羊羔的祭品。耶稣基督有上帝的大气力，会通来太赢死亡的权柄，也会通互人得到搁活的性命。就亲像拿撒勒同款，安尼救恩是一个完美的、美好的拯救的计划。这是一般人，亲像法利赛人、经学士甲祭司，因所无法度相信接受的。约翰福音12章第1节到11节的记载安尼讲着。耶稣伫伯大尼受抹油，搬过这个6日前，耶稣去伯大尼，就是耶稣互迄个对死搁活的拿撒勒大的所在。有人伫遐为着耶稣准备暗顿，马大得就交代，拿撒勒是甲耶稣共道的一个。玛利亚摕一罐纯的高贵来拿达香油来抹耶稣的脚，佮用家己的头毛甲伊拭。
伊要芳味，互规厝境内拢芳讲讲。耶稣的一个门徒，就是后来出卖耶稣迄个以斯加勒的犹大讲：那毋摕即个香油去卖300个银仔来真济送养人。伊安尼讲，毋是因为伊关心善请人，是因为伊是贼，佮常常偷摕伊伫管理的公款。耶稣讲毋通甲伊动，即个香油是伊为着我摆葬的日准备的，不时有善请人甲恁做伙，不过我袂不时甲恁做伙。太捏撒罗的阴谋，有一大群犹太人听到耶稣伫伯大尼就去遐。因毋但为着要看耶稣，嘛想要看耶稣互伊对死国碗的捏撒罗，所以正伊祭司长计谋，连捏撒罗也甲伊抬。因为有真济犹太人为着捏撒罗的缘故，离开因去信耶稣。但是咱看见着耶稣基督受难是上帝拯救的旨意，完成的一个方式啦吼。那按照上帝的方法，这当然是好事。不但是好事，佫较是一个完全完美的好事。世人袂通阻挡的，就连遐的选民、法利赛人、经学士以及祭司，拢无法度阻挡。因为就亲像迄边来书第9章11、19、15节的经文安尼讲，毋久基督已经来做大祭司。有实现好事，伊有经过更较大、更较完全，毋是人的手所达，毋是属伫世间的掌握。伊只有一边进入伫至圣所，毋是用山羊的火、牛仔的火，是用家己的火，为着咱正做永远的救赎。山羊甲牛犅的火，以及牛母仔的骨灰，那赢伫无清气的人，拢会互因圣化清气。何况基督通过永远的神显伊无瑕疵的本身互上帝，伊会火减袂互咱的良心更较清气，脱离死的行为。来服侍永远的上帝，因为安尼，基督做新的约的中间人，是要互上帝呼召的人，会得到领受伊所应允永远的产业。因为基督已经用伊的死赎回因伫前的约的时间所犯的罪过。耶稣基督会受难受定，并毋是因为伊有罪，乃是因为伊无瑕疵完全的献祭。因为上帝疼世间人的心意，互即个救恩变成做非常的完美无欠点。诗篇36篇第5节到11节。上主啊，你的慈爱悬到拄天，你的信实到伫穹苍，你的公义亲像极悬的山，你的判断亲像深渊。上主啊，人甲精生你拢眷顾。上帝啊，你的慈爱遐尼宝贝，世间人拢来美丽你是个会保护的下面。因要伫你的厝享受丰富的宴席，你要互因啉你快乐的河水，因为活命的源头在伫你，对你的光远看见光，
愿你继续施乐慈爱，互捌你的人；施乐公义，互心内正直的人。毋通永远骄傲的人的骹吞踏我，毋通永远凶恶的人的手赶着我。感谢上帝，因为你的怜悯，互阮会通蒙恩得救。因为耶稣基督的献祭，互阮会通领受着上帝所赏赐完全的美事。求主帮助阮，愿意谦卑来跟对，愿有意成做完美中间的一份子，通得到完全。感谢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